1991年11月，横跨西江的高明大桥建成通车，交通环境得到改善，但是往来高明香港两地仲是不方便。在一次香港一早7点零八点钟出发，但翻到嚟高明咧，亦都系试过7、8点，即系黑天黑晒嘅，都是浪费时间。1992年，邓小平南巡之后，广东嘅外向型经济发展加快，作为珠三角考察地区嘅高明都几有吸引力噶。不过唔少客商到高明考察之后就认为，呢度既冇客运港，亦都冇相关嘅海关等配套服务，投资嘅信心大打折扣。高明人意识到要加快发展，必须拉近与珠三角核心区以及港澳地区嘅时空距离。於是掀起了一輪基礎設施建設的高潮。1993年初，高明客運港、海關大樓、邊檢大樓等13項基礎設施工程同時剪彩，其中客運港投資1億3000萬元建設，同年12月18日客運港建成正式通航，從高明去香港只需要2個多鐘。连邻近的学生市不少旅客都过来高明坐船去香港。当时就广东省亦都有部分的县级市申请了国家兴建客运口岸，国务院当时就批准了广东省两个地方，第一个呢就是我们高明，第二个就是新会。我们高明客运口岸的开通大大就改善了高明当地的投资环境，为外商投资呢提供了一个良好的投资环境。我们高明客运港在鼎盛的时候，是一日的旅客最高峰是达到1000人次左右，每一年就10万人次。高明有些新鲜的，刚刚出的我们马上就有新鲜的，信息流通和款式是有的，基本上是香港有的，我们高明也有的。